观众朋友晚安，欢迎收看今天6月21号的凤信新闻。新闻一开始，我们现在关心今天的重点新闻。防堵凤山登革热社区群聚疫情，市府卫生局再度动员邻近七里进行环境大扫荡，也呼吁民众落实寻道清刷。名为夏季新鲜事的整合行销活动第二场主角是金黄芒果，明天登场有多样活动，市府农业局欢迎市民来尝鲜。杜绝不孝旅宿业者借着暑假档期哄抬房价，市府观光局加强查缉，也呼吁旅客主动提报不合理状况。新闻首先带您来关心的是，在凤山区的凤翼牛稠埔北辰宫是举办了凤山区七里联合环境的大扫荡，是由高雄市副秘书长陈英秀率领防疫团队还有各里志工队进行环境整顿跟容器减量的作业。陈英秀表示了，为了有效防堵凤山入夏首波的登革热群聚疫情，市府的防疫团队呢特别针对了镇北、中城、文松、武宗、文山、文英、文华还有北门等等七里来做环境大扫荡，把社区积水容器紧速清除。而每周呢都应该要定期的来进行室内巡查外的积水处，避免滋生病媒蚊。如果查获滋生决绝的话呢，最高会处新台币15,000元罚款。而高雄市政府卫生局在上一周来进行病媒蚊密度调查，就发现了全市的阳性率较前四个礼拜是增加了有两倍之多，加上近期不时有降雨，因此包括了凤山、三民以及左营等等人口稠密的行政区疫情流行的风险都增高了。所以卫生局除了加强进行监控，也呼吁民众务必落实寻道清刷，才能有效杜绝病媒蚊滋生几率。根据市府卫生局在今年第24周进行的病媒密度调查，查获1610个积水容器，当中259个已滋生结绝，阳性率达16.09%，比前四周增加超过两倍。卫生局也研判，包括凤山、苓雅、三民、左营及古山区等行政区，近期出现登革热疫情风险升温，呼吁市民提高警觉。凤山，然后三民以及苓雅、左营，这一些。以往就是常常 会是因为它的人潮比较密集，人口数多，那一旦有病毒入侵的话，扩散的风险都会比较高。那我们也发现刚刚提到了这几个行政区的部分病门密度也确实在和前一期相较之下有比较升高的一个趋势，所以我们也提醒在这一些居住在高流行风险区的民众，好，那防疫的部分必须要靠我们公部门还有民众来共同合作啦，那希望民众就是也都提高警觉，好，那落实特别是在这段时间加强寻道刷清，好，把我们住家周边的可能的积水容器都把它清除掉。卫生局进一步指出，查获的积水容器太阳包括水桶、轮胎及车棚帆布等，容易被民众忽略，加上近期常有降雨，显示环境病媒密度与传播风险都偏高，进入登革热流行高风险期，因此呼吁市民务必落实寻道清刷，杜绝任何可能滋生的几率。这一段时间其实还是有间续的降雨，那我们可以发现到近期的病媒密度已经较四个礼拜之前上升了两倍之多，也就是说社区里头的病媒蚊密度是攀升的一个状况，那攀升的状况其实就有可能会存在疫情扩散的风险，那所以也提醒市民朋友在这段时间还是要加强室内外的寻道刷清，尽可能的去清除掉会积水的容器，那除此之外在屋檐排水槽以及屋顶容易忽略的地方，也提醒市民朋友不要忘记每个礼拜进行巡检。另外，作为公司立场所所有管理或使用者，若没有主动积极清除滋生源，一旦被查获出现病媒蚊幼虫，最高可处15,000元罚款，期盼公司协力共同防治登革热。记者积分采访报道。高雄市政府农业局办理的夏季新鲜事整合行销活动第二场金黄芒果季呢，是要在这个礼拜六来登场，一连两天，除了有农特产品试吃选购的活动，也有一系列的闯关要跟民众一起来同乐。农业局就表示了，今年因为果树开花不顺利，芒果减产了大概有50%，想要尝鲜跟捡便宜的话，一定要把握活动的时间到现场来做体验。
目前正值高雄金黄芒果的产季，石门农学配合产季推出第二场的夏季新鲜事活动来行销。本周六将在左营奥兹底森林公园的神农市集办理，届时所有民众最喜欢的农特产品试吃展售，又一连串的闯关游戏及 DIY 活动要和民众同乐。夏季新鲜事的第二档，我们在6月22到23号在高雄市的神农市集奥兹底，我们会进行夏日金黄芒果季。那这一次我们将跟农业局跟六个区农会合作，我们会有100多摊的展摊，还有10几摊有关金黄芒果特色的一些摊位来到了那个市集。那我们几个主题活动比较关键的是一个亲子闯关，我们亲子闯关的活动会有一些芒果拼图、芒果知识等等。完成了闯关活动之后，每一个朋友能够获得就是100%由金黄芒果所做的金黄芒果双麒麟，那每日限量是800只，所以两天的部分要大家要把握这个机会。除此之外，为了让民众体验金黄芒果除了鲜果之外的使用方式，农业局今天也和知名主厨合作，推出以金黄芒果为主要食材的特色料理，活动当天也会提供给民众试吃品尝。然后除了芒果特色之外，我们这一次还跟5星级的饭店蔡主厨合作，将新鲜的金黄芒果，还有那个香滑的猪肉片，还有那个玉米笋，好，这些蔬菜、猪肉跟这个金黄芒果合作做一个夏季乡间的芒果卷，好像这些由主厨带领大家用一个夏季食材来办理的这个所谓的点心，也希望能够让活动更添这些色彩。那摊位有来自于中台湾以下的这些30个摊位，还有在地的70个摊位。那我们欢迎大家在6月22。23这个礼拜六日来到了我们的奥兹底神农市集，参与我们的夏季新鲜事的第二档金黄芒果季。今年因为气候条件不利，果树开花导致整体金黄芒果的产量减产，预估只剩50%左右，也因此今年价格会比往年来得高，所以民众都是想要品尝金黄的好滋味，可以把握一连两天的金黄芒果季，现场不只可以尝鲜，还能捡便宜，欢迎大家把握机会。记者黄伟昌报道。高雄好吃的水果包括了还有凤梨，现在正值产季，所以美味入菜不藏私呢。市府发言人周景瑜就变身成为二厨，来跟台菜餐厅的主厨一起亲手下厨做料理，把高雄大树的金钻凤梨、美浓小番茄、永安白虾等等高雄在地农特产来一起入菜，推出了受到饕客喜爱的美食金旺凤梨虾球中。教学影片上架不到一周就破万次的人次来欣赏，影片最后呢还有惊喜彩蛋，网友只要留言回答问题，有机会可以抽中美浓特产的蔬果百宝礼盒，学到好厨艺又有好东西可以带回家。近年来，文创摊车市集成为高雄独有的城市特色。到现在，青年局已经协助辅导148家摊车品牌立案了。为了提升品牌价值，市府青年局今年在推出了高雄青年摊车品牌辅导计划 2.0， 开放申请最高2.5万元的辅导费用，提供专业导师咨询，还有免费的培训课程，要来增加摊车品牌的优势，也能创造精致独特的市集文化。而这一项的计划呢，从6月25号开始收件，到7月19号为止，也欢迎民众一起申请。局长张以礼也表示了，希望透过辅导计划可以帮助摊车稳健成长，也鼓励品牌户籍以及税籍都可以迁入到高雄，协助落地发展。2024的高雄时尚大赏今年征件条件跟以往不同，是以新锐品牌为主，设计师呢需要自己创立独立的品牌来参赛，而总奖金也加码到了132万，创下新高，首奖呢还可以前进日本接轨国际舞台，另外也新增了永续时尚奖，入围的决赛团队可以获得授权使用环保布料制作的小型包款，提供获选者奖金，并且有机会实际进入量产销售。市府青年局希望可以透过竞赛发掘出更多优秀的时尚设计青年人才。时尚设计界的盛事高雄时尚大赏征件活动正式开跑，今年赛事除了总奖金提高外，竞赛方式也升级，设计师需与品牌报名参赛，评分标准包括原创性、技术性以及市场潜力等项目，评选过程也将规划与服装时尚产业跨界合作，提高更多的曝光机会，强化辅导品牌的商业价值。
我们这一次的赛制呢，是从个人参赛，或是以团队的个人名义去报名参赛，只改成从品牌的概念去。这主要是因为我们不断的去减少，怎样的做法才能帮助于参赛者。那与参赛者不论后续的就业或是创业，他一定要进入品牌，所以我们从竞赛制度就去做一个品牌的辅导，以及说去让他们直接去进入这个品牌，他后续要怎么的经营管理以及去做发想。那这个品牌的部分呢，他不一定要真的成立品牌，他也可以用虚拟品牌的概念，但重点是他必须在学生阶段或是草创实习阶段就有一个完整概念，然后搭配我们时尚导师的辅导，能去让他们在品牌路上比较去出错。今年高雄时尚大赏更加强与国际接轨，首奖将安排前进日本进行交流参访，来了解国际的时尚趋势，同时也新增永续时尚赏，由厂商提供环保布料制作小型包，让参赛者发挥创意设计，并协助量产拓展商机。首奖的参赛者有机会呢，就是会前往日本，跟日本的市场做个对接。那我们初步的话是希望是能带与他们去参加冬季时装周，做一个参访的动作。那除了参访之外呢，我们还是会跟当届的业界人士去做一些交流跟学习说，那如何品牌如何进入国际市场，品牌如何去参加国际的时装周，以及说，因为日本其实是亚洲或是世界一个潮流趋势，那我们也会让他们知道说，那目前日本现在趋势是什么，对他们品牌日后的发展或是现阶段发展都是非常非常有帮助的。那永续这个概念是现在以及是未来他们时尚设计产业非常重要的一个概念，所以我们这次呢特别跟日月光的合作，那日月光会提供他们的废料循环废料制作的材料，那我们设计师呢就要用这个循环废料去制作一个配件小包，那后续这个配件小包呢有机会会得到日月光的沿用以及签约，以及说在这个永续时尚奖部分，我们会有两个名额，总奖金各25万。今年参赛年龄有条件放宽至45岁以下，市府青年局希望全力协助设计师进军时尚产业，让高雄成为时装设计人才的摇篮。记者周恩成采访报道。一站单位防治登革热最希望做到的，就是在最短时间找出潜在的散播对象，避免造成社区群聚。为此，高雄市政府在今年首创了医病双向 TOCC 措施，整合辖内116家诊所的看诊系统，将 TOCC 电子化，并且呢在诊间张贴防疫五问的卫教海报，要促使医生可以主动问，或者是民众自己主动答，及早发现社区潜在感染源，以免爆发疫情。市府卫生局提出的防疫五问卫教海报列出基于 TOCC 原则制定的五个问题，张贴或摆放在诊间，提醒医师主动询问，民众看诊也能主动回答，是高雄市首创的医病双向 TOCC 制度，要尽早发掘可能潜藏在社区的感染症。防疫五问的海报那有张贴在诊所，包括看诊的挂号柜台，然后诊间，那在医师的诊间桌上也有这样的一个三角立牌，那就是提醒民众说，如果说您有出现到发烧啊、肌肉酸痛、后眼窝痛、背痛、恶心呕吐、出红疹等任何的登革热疑似症状，那同时您可能在近两周有出国，或者是有被蚊子叮到，或者是你住家或工作地有在喷药，那又或者说是你的家人、同学、朋友，有接触的同学、朋友等等，有发烧不舒服等这样的状况的时候，请你看诊的时候要提醒医师。另外，卫生局也透过全市618间合约诊所看诊系统 TOCC 电子化，不仅会依据民众回答内容进行标记，还能针对目前疾病流行区域挑出警示视窗，促使医生更有警觉性，避免漏报。特别是在内科、加医科、耳鼻喉科、小儿科的这一种
比较民众有发烧或者是说恶心、呕吐、腹泻、皮肤出红疹，民众会比较常去看诊的这些诊所，那我们都已经同步先已经都上线了。那这边就是也是呼吁提醒我们市民朋友，那有出现任何的疑似症状的时候，那停止上班上课，尽速就医，就医的时候告知医师你的旅游史、活动史，甚或是你的住家社区最近有没有接受到喷药，这些都是很重要的资讯。卫生局指出，在凤山鹿巷首例登革热社区群聚疫情爆发后，临近合约诊所配合医病双向 TOCC 通报疑似个案数明显增加，卫生局在依据资料加强采检，让疫调时程更为确实快速。因为登革热的症状其实有些民众是不典型的，那有些民众他甚至没有发烧，但是他有骨头酸痛的症状，而且他的住家隔壁的邻居可能就是在近两周之内是有接受到喷药的，那像这样子的资讯我们就会希望医师可以比较警觉的把它通报出来。那所以透过我们这样的一个扩大宣导的部分，我们可以看到在23周到24周，那整个凤山区的一个通报的一个人数的部分是一个显著上升的状况。卫生局也同步请诊所协助核实病患通讯地址，让这项措施能更有效率实施，尽快找出潜在感染源，避免造成社区群聚。记者纪芬采访报道。高雄市政府水利局从去年开始来更新茄碇、奇漏里和湖内太野里的抽水设备，在施工期间遇到了汛期，也遇到了不少的困难跟挑战，但是呢，施工团队已经在四月份是顺利的完成了设备更新，而排水的成效也显著提升了。这一次的工程，水利局总共争取到了2200万补助来做更新，总抽水量提升了将近4倍，可以作为未来扩充使用，希望更新之后对操作空间是更安全，不再封闭防汛道路，铺设排水管也会影响到民众的出入交通。中油公司炼制事业部与小港高中签订第二期的产学合作计划，实践在地人才、在地栽培也在地就业的理想。见证签署仪式的教育局专委刘金文也表示了相当乐见中油公司跟小港高中产学合作迈入第二期，强调企业跟学校稳固合作，有效的可以来缩短学术与产业间的距离，也让孩子奠基工作实力以及应对职场适应力，同时促进地方产业发展，实现教育经济双赢。高雄市政府观光局这几年积极取缔非法旅宿，同时也不定期稽查房价，避免业者恶意趁着假期及活动期间哄抬价格。接下来就是暑假档期了，观光局也提醒民众，如果发现有哄抬价格或者是住宿权益受损，可以主动来向观光局通报，他们也会不定期的来进行稽查取缔工作，呼吁业者不要以身试法，一起维护高雄优良的旅宿环境。高雄这几年陆续办理各种大型活动及演唱会，也成功吸引国内外的游客前来，但因此有少数不法业者特别利用这种时间点来故意哄抬房价赚取暴利。市府观光局这3年来一共裁罚39件房价哄抬案件，罚金151万元。而接下来就是暑假档期了，观光局会不定期进行稽查工作，呼吁业者不要趁着假期坐地起价，因小失大。从2022至今，旅宿业房价稽查共裁罚了39件，罚金151万元。另外，我们针对非法旅宿一共稽查了1858家，裁罚件数133件，裁罚金额达到了1893万元。针对高雄的旅宿价格，观光局也建议民众可以在订房前事先到台湾旅宿网查询相关旅宿是否为合法的旅宿，房价与核定房价是否有所出入。若是有相关争议，可以向行政院消保处线上申诉，或是拨1950专线，也能直接向观光局反映。而高雄市6度获得交通部观光署旅宿业管理考核评比特优，也建议旅客在订房前可以先到台湾旅宿网查询旅宿是否合法以及它核定的房价，如果发现争议，可以向行政院消保处线上申诉，以及拨1950专线，或者是直接向观光局来反映。接下来高雄将会有一连串的暑假活动，观光局除了邀请全国民众一起来游玩体验，也提醒旅宿业者要维持良好的旅宿环境与价格，才让高雄观光更加有序，希望大家可以一起维持一个优质的旅游环境。记者黄伟昌报道。
熊中一队有七位学生来挑战第十二届的九天杯太子极限环台赛，要为公益而走，包括父子档和唯一来自科学班的女生王庭珍。他们在赛前不断自我练习，是在七月一号的时候会出发来做挑战环台赛，以借此呼吁社会可以帮助更多高雄市的公益团体。熊中校长庄福泰也表示，鼓励学生参与九天杯环台赛，主要用意是希望学生可以透过赛事挑战自己，建立出独立自主的精神。说极限环岛的意义，也让大众看到年轻学子对社区的社会的付出，也体现青少年的人文关怀。高雄市今年参与全中运的成绩相当的不错，其中总计呢是获得了162面的奖牌。市长陈其迈在表扬大会当中是特别来奖励5位破纪录还有1位创纪录的优秀选手，同时颁发所有获奖选手奖励金跟训练补助金，肯定他们辛苦付出，也加冕选手都可以持续发挥实力再创佳绩。今年全中运高雄市代表队共获得40面金牌和50面银牌，以及72面铜牌的成绩傲视全国，更有5位破纪录及1位创纪录的优秀选手。市长陈其迈在表扬大会中，除了恭贺大家成绩斐然，也期勉能再接再厉，创造更好的成绩。今年的全中运，我们在举重方面可以说是傲视全国，夺得了11面的金牌，是由我们鼓山高中跟鹿竹高中包办的举重竞赛内的总锦标的第一名跟第二名，真的是有够厉害。那不仅如此，在本届的破大会纪录的选手，我们高雄市也有5位，分别在田径、举重等各项的比赛里面能够破大会的纪录。在今年新增的国男2000公尺障碍赛里面获得了金牌，创立的大会纪录，历史可以说是历史留名。参赛获奖的选手都是平时努力投入训练，才能在比赛中获得佳绩。过程虽然辛苦，但也获得甜蜜的果实。市长陈其迈特别颁发选手奖励及训练补助金，并承诺提升专业医疗照顾，以及提高参赛所需的补助金。礼拜一跟礼拜五练2场啊。就是下午2点下课回来练到5点半，然后5点半完吃饭，然后休息到7点，然后再练到大概9点，就是礼拜一跟礼拜五会这样练。就真的我们的课表很累，但是是有成绩的。前2个月就有开始在集训了，对，然后在练球上的时间也有多做一些调整，可能一天大概5-6个小时吧，接下来可能会以国外为主，然后在国内赛事也希望自己可以在，一般的，比较，一般的排名赛下拿下比较，好的成绩。为了鼓励所有获奖的选手，那我们金牌发放20000元，银牌是16000元，铜牌是12000元，每个月。还有训练的补助金，第四名到第六名也有奖金，所以也欢迎大家能够持续的来争取我们市府所为我们所有优秀选手所准备的各项的奖金。我们市府会持续推动高雄市全中运及代表队运动营养提升计划，提供体育班优秀选手专业的医疗照顾，未来也会增加选手参加国内各赛事的补助。高雄市全中运代表队市府借由表扬大会加冕选手外，也感谢教练及老师们付出的辛劳，期盼未来能为高雄培养更多的优秀选手。记者钟恩成采访报道。高雄女中开设我的甜心执事台湾生成式 AI 微课程，
在透过五次的课程单元呢，让同学把最新技术跟台湾甜品文化相结合，进入一个融合传统现代文化科技创新的世界。校长郑维仪也表示了，这一次的课程呢是高雄女中创新的教育尝试，也是推动生成式 AI 技术跟教育融合的典范。希望透过这个课程，培养更多具备数位创新能力的年轻学子，让他们提前适应未来科技生活，也能够以创新思维服务人群。接下来是今天的生活情报站整理出活动讯息，提供给您做参考。接下来是今天的播的台湾微单元。欢迎大家到底来有台湾话。今天的艺术是人嘴花，艺术是花言巧语，为讲家嘴角传播，较无实在。咱来看例句，阿明啊，真够人嘴花。真侪查某囡仔，互伊骗甲戆戆死。过来是俗语，性命无保，食水都无。性命先呢，无讲寡好话，家己连要啉水过日子都有问题。劝人爱加讲寡好话，嘛要讲当我叔叔的话，唔通拢信。接下来，我们一起来关心明天全台各地的详细气温。北部地区28到34度，中部地区28到35度，南部地区27到35度，东部地区26到34度，外岛地区26到33度。以上是今天6月21号奉信新闻，更多新闻内容可以前往奉信有线电视官网做查询。另外，您可以透过 PHCN 奉信新闻脸书粉丝页、YouTube 频道跟爱团频道浏览到更多资讯。也欢迎您用手机扫描荧幕右下角 QR Code 做订阅、按赞、分享跟追踪，并邀请您加入台湾大宽频 LINE APP 使用维修查询账单等等便利服务。谢谢您的收看跟订阅，我们下礼拜同一时间再会。